在美国的鼓动下，日本这个国家如今为了针对中国可谓是用尽了全力。此前菅义伟在访问美国时，彻底在南海问题上倒向美国，公开干涉中国内政。近日又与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以及欧洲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以视频的方式进行会谈，随后在发表的联合声明中首次写入台，强调台海海峡的和平稳定的重要性，敦促和平解决两岸问题。这段时间以来，配合美国在中国周边对中国发起挑衅的国家不止日本一个，还有澳大利亚、英国以及法国等多个国家。拜登的上台让原本消极对待美国的国家再次活了过来，为了重新登上美国的战车，这些国家企图用叫板中国的举动向美国示好，一度导致中国周边海域局势日益紧张。可话又说回来，无论是澳大利亚、英国还是其他国家，哪怕是再叫嚣挑衅中国，都没有像日本这样大胆接连就台问题干涉中国内政。就连此前叫嚣干涉台海问题，准备在该地区与大陆作战的澳大利亚，在面对如此狂妄的日本都是甘拜下风。可以说此举比如今的美国还要猖狂。在分析看来，日本就是在多管闲事，台海问题关该国什么事？中方不止一次强调这属于中国内政，其他任何国家都无权干涉。现在看来，日本不仅不听劝，反而当起了反华第一人。日本强盗，欧盟也好不到哪去，不仅单方面以所谓人权问题为由对中国实施制裁，通过决议冻结了中欧投资协定，企图威胁中国。此次还与日本就台海问题达成了共识，再次就人权问题表示担忧，并反对单方面改变南海、东海现状的任何企图。不难看出，这是欧盟借力的一种表现。近段时间可以明显看出，欧盟单方面对中国施压力度不够时，开始从中国周边国家着手展开一种平衡外交，以更好针对中国。想来如今跟日本接触也是方便在中国周边尽早布局。从这个角度来看，日本和欧盟的目的是一样的，都是枪口对准的中国。于是此次便狼狈为奸，发表涉台海问题联合声明挑事。这种抱团施压的方式不由让人想起当年八国联军。可就如我国人所言，越逼近中国红线，就越等于是提前逼中国统一。照这样发展下去，国人等统一的这一天或许提前到来。虽然不管怎么样，我国必须要做好迎战的准备，尤其是对于日本这种带头下战书的国家，必须枪打出头鸟，重拳出击，打疼它，这样也可以给其他国家展现一出杀鸡儆猴的好戏。说起澳大利亚，国人们一定是满脸的愤怒。这样一个靠着中国吃饭的国家，近来却频频同中国叫嚣，这也让人不禁疑惑：澳大利亚如此自毁前途，究竟是想干什么？某种程度上来说，澳大利亚比美国自己更想维护美国的全球霸权。了解澳大利亚历史的就应该十分清楚，这个国家从近代开始就一直栖居于别国国防力量保护之下。从前是英国，现在是美国，因此从这一角度来说，美国的全球霸权一旦衰落，就意味着澳大利亚的安全也就从此开始受到威胁。在了解了这一点后，澳大利亚对中国是敌是友已经很清楚了。更为可恶的是，他们砸自己的饭碗也就算了，还有煽动新西兰一同对付中国。在得到新西兰否定回应后，澳大利亚开始破口大骂。日前，澳大利亚一电视节目以夸张的语调指责称，新西兰为了赚中国的钱而抛弃了澳大利亚。我们知道，新西兰和澳大利亚同为五眼联盟中的一员。按照西方国家的一贯逻辑来说，新西兰理应同澳大利亚站在统一战线上。那么，为何如今不惜与澳大利亚闹翻呢？对此，新西兰方面也做出了一定的解释。在新西兰看来，现如今中澳局势紧张根源在于澳大利亚，并不是中国。相比于中国，新西兰认为五眼联盟，特别是澳大利亚给予新西兰的压力更大。但是认清这一点，或许并不是新西兰反抗澳大利亚的主要原因。我们知道，在澳大利亚进行了一系列挑衅中国的举动，特别是踩上中国红线之后，中国对澳进行了一系列相关的制裁。这也直接让澳大利亚损失惨重。据相关消息显示，目前依然有很多澳大利亚产品被中国拒之门外。仅仅是在过去的1年时间里，澳大利亚对华贸易出口就损失高达100亿澳元。随着澳大利亚挑衅姿态越来越强硬，澳大利亚所遭受的苦果也将会越来越多。从与对华贸易关系这一点来看，新西兰与澳大利亚有很大的相似之处，他们同样在出口经济上高度依赖中国。或许正是新西兰看到澳大利亚目前的惨状，才不敢与中国作对。对于新西兰来说，经济联系远比所谓的追随盟友对华强硬来的重要得多。
所以我们也可以初步认为，中国出手回击澳大利亚的影响范围扩大了，杀鸡儆猴的打法已经初见成效了。在当地时间5月28号，澳媒澳大利亚广播 ABC 报道称，病毒专家多米尼克·德怀尔在公开场合点名批评美国总统拜登，妄图通过政治操弄想要扭曲世卫组织对病毒溯源的调查真相，并对拜登喊话：如果你想要做什么，就把证据拿出来。而这一批评赢得了来自多个国家的世卫组织专家成员的肯定。之所以出现这一幕，其实源自于拜登在最近的一次公开讲话中，公然向美国的情报部门下达死命令，要求在90天之内查找到新冠病毒来源的真相。需要注意的是，对于新冠的溯源工作本身是个科学研究问题，然而拜登却向情报部门下达命令，本质上是想将之政治化。而在2020年的时候，美国的情报部门就已经给出相关报告，没有证据指向新冠的产生来源于实验室的人为制造。而拜登时隔1年之后，却要求美国情报部门重新调查，还给了90天的时间，其背后的隐藏含义就是想让美国的情报部门给他一个让他满意的真相。也正是因为这个举措，拜登的命令遭到了很多世卫专家的围攻。有观察人士指出，美国人已将调查问题公开政治化，并要求得到满意答案。这件事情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而且往往会伴随着严重后果。最典型的一次就是在19年前，也就是2002年，美国在联合国大会上公开拿出证据，指责伊拉克藏匿有大规模杀伤性生化武器。而在1年后，美军正式向伊拉克宣战，当时美国政府的组成中就有拜登的存在。如今白宫时隔19年再次故技重施，把中国当成伊拉克来对付，就未免有些异想天开了。套用网上被普遍认可的一种说法，美国打伊拉克本质上是因为清楚它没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然而中国却不一样，毕竟中国是真的有，而且对于发展并扩大它的呼声还越来越大。当然，在这里我们也同样不能忽视美国犯昏招、铤而走险的可能性。毕竟美国当前国内形势危机，两派人士相互攻讦，这种情况下很难保证拜登不会脑子一糊涂直接动起手来了。如果拜登真的想要复刻美国对付伊拉克的招数，那么中国距离战争可能就只剩下1年的时间。为此，还是仍需警惕美国联合周边的一些跳梁小丑发起战争。此前，一名台军抱怨，同样的钱，美方可以喝到瓶装牛奶，台军却可怜泡奶粉。在社交网络上，这样不经意的透露，却暴露了美军秘密驻台的消息。至此，台海危机再次被推到风口浪尖，美军驻台的行踪曝光在当前两岸局势紧张的背景下，这无异于是极度危险的信号。尽管面对采访，台当局表示，美军驻台是与此前从美国购买的 M1A2T 主战坦克有关，是美国对台进行军事技术指导。可美国是什么样的国家，外界不是不知道，或许是加大力度，以此制造两岸间更大的矛盾，或许是为在台海地区作战做准备。不管是什么原因，可以肯定的是，这又是一起针对中国的事件。随着事态的发展，台海局势日益紧张，在此背景下，这很容易导致该地区引爆战争。在美军驻台的消息传出以后，根据近日的最新消息显示，美军的无理举动引起了当地不少民众的抗议。民众们前往新竹军事基地门口，拿着大字板，字板上写着多种抗议句，是岛内民众用自己微薄的力量维护国家主权的体现。美军秘密驻台引爆了岛内示威狂潮，显然相比台当局，岛内民众中早已经清醒，一味地跟中国作对，只会迎来惨烈的下场。美国一系列支持台当局的举动，更是加剧了战争开启的风险。美国打着怎样的算盘非常明显，台当局不过是美国如今用来对付中国的一颗棋子。中国一直以来都坚持和平统一，美国却利用中国的和平政策一再进行挑衅。此次驻台的危险行为，不管是否真的是对台军进行军事技术性指导，在这个敏感时刻，都会让人很容易联想到是美军针对中国的又一次阴谋。阴谋的背后不难猜测，是为了阻止两岸统一。与此同时，遏制中国的发展。如若不然，向来自私自利的美国不可能放着国内疫情危机不放，跑来台海地区好心给予多方面的帮助。总之，美军驻台事件必定没那么简单，就连岛内民众都醒悟了，台当局也该认清现实。不过话说回来，台当局如今被自己人集体反对，甚至与自己所谓的盟友美国作对，接下来该如何应对这样的局面？
中国的态度已经非常明确，就台问题不停做文章的，不管是美国还是台当局，中国将采取措施进行遏制，必要的时刻也会采取武力进行回应。在捍卫国家主权、领土完整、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上，中国绝不做任何妥协。这段时间来，一些西方政客和媒体在社交问题上大搞政治操弄，借种族灭绝的谎言试图干涉中国内政，并用舆论遏制中国发展。然而蹊跷的是，近日法国、德国突然集体为自身犯下的真正种族灭绝大屠杀道歉，这究竟是巧合还是阴谋？在5月27日，法国总统马克龙访问卢旺达，并在公开讲话中承认法国对卢旺达大屠杀负有责任，并试图请求卢旺达人的原谅，但说了一大堆却并未进行道歉。他强调，道歉并非此时合适的措施，自己并不祈求得到原谅。然而在第二天，德国外交部长海科·马斯发表声明，正式承认20世纪初在纳米比亚殖民时期犯下的罪行构成种族屠杀，寻求谅解，并承诺对该国援助10亿欧元用于开发重建，不过拒绝将这笔钱视作赔款。受害部族领袖表达不满，称之为羞辱。无论是法国和德国都拿出了他们高高在上的低姿态，请求被害者的原谅，而他们集体道歉是因为突然良心发现吗？要是真的良心发现，那就不会拖到现在才承认，也不会依然以这种傲慢姿态道歉。有分析人士指出，或是拜登对华组合拳的一部分，给中国下套。西方应该是以退为进，和美国驻联合国发言人一样，都是象征性的承认错误，为自己洗脱罪责，然后就觉得自己站在了道德制高点，可以理直气壮地指责中国新疆所谓的种族灭绝。而且他们已经在联合国造势，而非洲一向是支持中国的，估摸着是在争取非洲国家在联合国的投票权。西方可能有一项对中国不利的联合国提议。除此之外，最近拜登要求在90天内提出溯源报告，很可能也是在这个问题上拉上非洲国家围堵中国。还有一个观点就是用口头道歉换取进入非洲市场发展，开展新的经济殖民，从而排挤中国。无论是什么意图，要是他们无利可图的话，为何前后排队道歉？终究只能是停在政治操弄上。这些双手沾满鲜血的西方国家有何资格指责中国？无非是想抹黑窃取中国人民辛苦劳动的果实。